课呢，我们给大家讲了这个呃加密跟解密的这个查找的方法是吧？那很简单了，其实他在这里搜索一下这里的关键字就行了啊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就是拿这段代码我们做一个解密，做一个解密啊，做一个密文的解密。好了，首先呢，这里看一下，这里有，我看一下这里我们看到它这里的地址，然后XC114啊，这种的话它是空间。那空间我们可以看到这里，第一它这里获取到它的长度是吧？长度，你要留一个字节数，留一个字节，然后它这里呢，它这里的话是把贝塔6是转为字符串啊。好，那么呢，它这里的话，它是有一个类啊，它是有一个加密的类啊，这里的话是一个 DSC 啊 DSC，好的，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里应该是一个密文啊，这里一个密文，那这里还有一个空间，这个空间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空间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取这0到8的，就是说它这个空间的话，它有可能是什么呢？它有可能是个言，有可能是个言啊。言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言的话在这里面啊，在这里面可能就是这个言啊，可能是这个言。好，这里的话是取0到8的，啊，取0到8的。那么这里有一个空间，这里有一个空间啊，这个空间的话是两个地方获取到的。好，这两个。那么还有的话，它还有最终的结果，我们看一下，最终的结果的话，它是把它赋予到这个空间里面，啊，赋予到这个空间里面，这里应该是最终的结果。这里假如它这里有异常了，它会把它的错误信息然后搞到这个空间里面啊，搞到这个空间里面。那现在的话呢，只要我们新建一个把这些切换成空间啊就可以了。好，那首先这边我们空间的话，我们用4个文本框就行了，是吧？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打开 VS2012吧，这里是2012，你用2015也可以啊。好，是吧？然后用的这个语言是14，好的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打开这个项目，打开选择4.5的，这里的话我们点击，这里呢我们把它放到第一排吧。好，放到第一排就行了。这里的话输入一个名字，这个名字的话可以用中文的，可以用中文的啊，我们用先用中文就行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确定。好了，这里确定完之后呢，我们要拉几个空间出来。首先这边的话，我们给它一个好看一点的分组框。好，好，这里给它一个解密，这里标题给它一个 SIT。这里可以给它一个名字啊。那一般的话，我就不建议大家是说写这个东西啊，写这个名字在里面的，一般我是不建议的。好了，好，这里拉了几个空间，这里我还是不留了啊。好了，那这里面我们还要给它几个空间。好，这里需要一个，这里是啥？这里是标签，这里是标签，这里我们需要4个文本框啊，4个文本框对应这里啊，对应这里是个空间，给它一个4个文本框。好，好，这里可以拉长一点。好，这里
这里甭管它啊，这里给它一个密文啊，这里是密文啊。密文的话，这里给它一个这样的话会好看一点啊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我们需要4个，1个、2个，好了。这里最后的，把它拉上来啊，这里拉下来，这里也拉下来啊。这里呢，它应该是个什么值？它应该是个 SAL7。这个呢，它应该是个最终的结果，是吧？明文。好，明文。好，戳一下就完事。这里呢，我们给它一个拉长一点。这里的话，它是错误信息。好了，那这样也差不多了。好，这里的话，我们在这里给它一个按钮。这个按钮呢，是用来就是解密用的。好，这里不需要啊。好，这里正常了啊。这里我们还需要一个空间，这个空间叫做 button。这里的话，给它一个名字叫做解密。好，这是解密啊。点击一下它解密了。其实事实上我并不需要那么大。好了，这样就应该差不多了。我们再瞧一下它的。好，这里拉上来一点。那这样基本差不多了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做，这里是TH1是吧？这里是TH1，那肯定是一个什么呢？肯定是一个密文传过来的密文。好的，这里的话我们在源代码改一下啊，把这整段代码拿过来。这里的话我看到它是一个方法是吧？它没有返回值的，把这个方法全部拿过来，然后在这点击，在上面加，或者是在这里加也可以，在上面加。我看在这里的话有没有出错啊？这里空间的话，我们看啊，空间的话呢，它是我们把空间切换一下，我们记得就可以了。这里它应该是密文是吧？应该是文本框1的文本框。这里的话，把这一个拿过来。这里还有调用一些空间名，把它拿过来。这里也是要拿过来的。你省下右键，然后把它调用，它就会在这里显示出来了。这里现在的话只有几个错误，就是这里的文本框。7s7 文本，这里应该是 bts71.gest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在这里是 textbox， 我们从这里拿这个名字过来吧。好，看一下啊，这里的 textbox 1，
好，这里是没问题了，这里它跟这个一样的，所以我们把它获取过来的文本，这里是获取过来的文本啊，这里是这框获取过来的文本，这框获取过来的文本啊，这里还有，这里应该是什么呢？应该是，这里它应该是什么？它应该是 chessbox2 的文本内容，这是这里的内容。那么最后的话就是明文了，那明文的话在这里的，这里的话应该是 chess 3.tt， 好了，把这个值复制到这里来。好，最后一个的话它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错误信息。好，这里应该是4啊。好，把文本拿过来啊。那这样的话差不多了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们点击它的时候，它会调用到这个方法。好，我们试一下。好，这里加上这个分号就可以了。这里的话应该是大写啊。好，这里是没报错了，没报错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做一个启动。好，现在它是编译了。编译之后呢，我们看到它的结果，它是从这里的，我们不想要，我们要它的是启动的时候它在中间，所以我们点击这个的时候，点击它的，我们让它居中，点击这个来居中啊。好，好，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这里已经有一个，有一个什么呢？有一个密文，还有言，还有明文，还有这里不是密文吧？这里的话应该是错误信息。这里应该是错误信息啊。这应该是信息吧。好，这样也差不多了。好，保全。保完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启动。好，那这样就很好了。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把密文的话就是做这个贝塔64位，贝塔64的，这是密文。那这个也是，这个是言，这个是言。好了，假如我们点击解密的话，明文的话它会出现在这里。假如报错的话，它就会在这里显示信息。比方说这里我们报错，哦，我们看到它是可以了，现在已经可以了。但是大家看一下这里的，这里它假如不是贝塔64的话，它会在这里有这个错误信息给到我们。好，那这里我们看到它的解密结果出来了啊，它的明文的话它是 admin 5566啊。好，那么这工具的话呢，写的话就这么简单的写出来了，其实很简单啊。那么写好的话也是在这里点击打开就可以了。啊，这里是密码的明文，密码的密文，这里是言，这里是言。好，假如它解密成功，就会在这里显示它的明文。好，就出来了，很简单，是吧？好了，那么这节课的话我们就讲到这里吧。其他这个很简单的。好，这是解密工具的。好，那我们这节课就讲到这里，下节课的话给大家讲其他内容。好的，拜拜。